大家好，我是牙凤先生。那我们今天是我们的土木营第一天，那我想说就来拍一个小 vlog 来记录一下我们土木营这五天的营期。那我可能就是会拍拍大家高中生们，还有我们队服啊、工人啊，大家的一些活动，好吗？那我就跟你们分享一下，那接着看下去吧。Tell me what you know, but I don't know where you won't go, where I won't go, and tell us all about it. Let me in your door, let yourself go, let the air flow from the windows and let it all out. 那我现在在吃午餐，那其实现在已经四点多了。我们吃这个养福烧腊，还不错吃。那我们现在就是在架这个密室逃脱，等下可以带你们看一下。密室逃脱就是要我们有四间，然后都要贴垃圾袋布置那个墙壁，然后还要放那些道具。那希望我们等一下可以赶快做完。他们的实作时间，你还切太早，更何况你还在打一。看一下他们在干嘛？对，大概就是在。他们现在在做那个地基的部分。我的。现在在做哪一个部分？梁的部分。梁的部分。记录一下我们的实作课。他是 YouTuber。你们现在在做哪一个部分？我们在做柱子的部分。好 ，Hello， 大家好，我现在在密室逃脱。我现在是当场控。那个这边对面有人在破关。那我们总共有三关。那在等他们破完这一关，我就要赶快逃到后面了。那给你们看一下我们的谜题，有这个。就是要用面具放在上面，然后还有时钟，恐怖的面具。好，那我现在在等他们啊，破完第一关，然后我看一下有杯子，就是要敲一敲，会有音符跑出来。我是觉得我们这个真的有点小难。而且我们架超久，真的是超累，整个一前训都在架这些场地。哦，这个音乐有点小紧张。我觉得最靠北的是这个，这个绳子它穿过人家的眼睛，就是这个绳子其实要把它拆开来，然后呢套在这个上面。我是觉得真的很难，请加油。Hello， 大家好，今天是我们土木营第二天。那看我有小队牌阿基师，那我现在是要去帮忙买那个素食，因为我是神父，所以要负责那个餐点的部分。那他们现在还在里面做那个实作课程，就是他们在这个营期五天内要做完一个抗震塔，就是用那种木头细的木头去做出一个塔。然后上面要放那个水泥块，要让它看哪一组做的比较坚固，就是最慢倒的那一组就获胜。对，所以呢，我现在去买素食，拜拜。就比如说我们那些什么高架桥，桥梁工程其实在结构上面是比较难分析的，而且桥梁，我不知道近几年有没有讲师会讲桥梁，因为桥梁工法其实非常非常多。是啊，大颗的，超大。然后。再來是比较中等的，像这样，那种，就是石头啦，对吧？现在在搅水泥，对，就帮他加油。搅多久？现在要加入骨材，还有水泥粉，倒，开始倒这个水泥。Something good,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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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omething good.
something good.这音乐应该是他好，然后这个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他会那么紧张，然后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他会跳远墙，他继续跑。对不起，爆了。好，那他就是对，就是这样。然后呢？就这样。搞不好是装了，好不好？搞不好装了。然后我觉得他可能就是老，因为他最后一句强调说。我真的是好的，请闭眼，闭眼家请睁眼，你要查验谁的身份。闭眼家休闭眼。我不知道他们在干嘛，不知道在跳什么。快乐的小偷偷走了我所有，只剩烦恼缠着我，避风的港口承载了我所有疑惑，不用再独自漂泊。 I'm going my home， 什么都不奢求，什么都不用说，就算隔了宇宙，我是你，你也是我。拉起这热血回忆，都唱着歌，给未来的我们听着，心看着笑着哭着，爱着你的粉红的过程。我的眼里只有闪烁你的单纯，这不是数学无法对等，青春一寸的认真，冲动的残存，有波折才会有我。但记得在你孤单的时候，我会伸出双手，我会是你朋友到永久。也是哦，吴家，那现在本来只有在一个地方，在新爱路哦，进新爱隧道之前有一个邮政中心。去看一圈，回到实验室，那出来的时候会再跟你们讲一个量测。对，你可以从那边走过来看一下。Yeah。Go and tell me all your secrets, but don't keep them all up inside. Yeah, yeah, yeah. I got a habit of believing and misreading all these signs. Yeah, yeah, yeah. Be cool, come on. 基本上所有的车厢都会装在这个东西上面，所以大家都可以想象是说这个东西其实非常重。那大家可以推推看，因为这东西其实你推起来，你就会觉得这东西是很重。谢谢来自日本的林先生啊！学很久而已啊！好，第四位，钢管女郎。我最喜欢，有啦！最喜欢靠着棒棒跳舞啦！增加游戏难度，对不对？哇，差点，差点，还有七次。
要玩吗？要玩吗？等一下，哎，你昨天是不是没有来？这边是控制那个。那 我多开几个给你看。哇。对，让它看起来比较无聊一点。虽然我看不懂。有啊，肯定要的，肯定是有的。这么优质。是不是要这么多啦？好。知识型。就是要控制那个震动台。对对对，我们是知识型。有哎，要不要发一下资源呢？上面直接快。至少它放上去还没垮，还没垮，已经比刚那个还好了。那我们比三 A 好，比三 A 好，没有倒，没有倒的比三 A 好。大缩小，放大。土木营大车队现在要去领丹丹的午餐。Tell me what you know, but I don't know where you won't go, where I won't go, and tell us all about it. Let me in your door, let yourself go, let the air flow from the windows and let it all out. So far, I've been liking what I hear. Can you turn it up a bit for me? Turn it up a bit, yeah. Go on, whisper in my left ear.One thing with me, yeah. Go out, tell me something good, yeah.
yeah. I said, tell me something good, something good, something good now, baby. Tell me that you love me so. 不要哭啦，不要哭，乔宁不要哭，我要笑，别难过，雨荣不要哭啦，不要哭，不要哭，彩玲拜拜，拜拜，学妹拜拜，哎，你叫什么名字？还没有问。唐飞宇。唐飞宇，叫老师多照顾一点。拜拜，考试加油。可以啊。Hello， 今天是我们迎期最后一天。今天最后一天，然后刚刚已经送走了一些人了。这位队服课程有没有想要 说什么话？我是随队。随队课程的课程组的组员。跟我当小学员的时候感受不太一样。跟我也是，我觉得比较没有那种感觉。对，我不知道是为什么。我觉得是因为我们的交友圈，我们的情感建立都在这边。好，那这就是我们这次土木营五天的一个记录，不专业记录。那喜欢我的影片，记得按赞、订阅、分享，然后开小铃铛，订阅牙凤先生。好，拜拜。